应该是最适合摆摊开店的一款水果柠檬茶了。操作非常简单，只需要巨峰葡萄以及香水柠檬，就可以做出这种果香有记忆点的葡萄爆汁柠檬茶了。雪克杯中呢，先放入2片的香水柠檬，加少许的冰。 隔冰呢，轻轻的捶打出柠檬表皮的香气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再加入剥好的葡萄果肉60克，再次用捣棒呢把果肉捣碎，至吸管能吸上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接着加入60毫升的葡萄原浆来增加颜值，35克的竹蔗冰糖浆，150毫升补给站茉莉飘雪茶汤注入灵魂。这款茶点有非常饱满的茉莉香，做果茶清爽度很高，一大包能做80杯的葡萄冰柠茶，茶汤成本呢在4毛多左右。接着呢，把冰块直接补到500克度线，盖上盖子呢。 最后给它雪克摇匀，这样一杯爆汁葡萄冰柠茶就做好了。这样一杯的成本大概在3块5左右，你觉得卖多少合适？可以评论区交流一下。